银铃般的笑声划过秋天的寂静，回荡在山谷之间。来自桃园县的两个国小班级正在进行东眼山自然教育中心的户外教学课程。小朋友七嘴八舌，认真地讨论着该如何搬动沉重的木材。这是木马拖拉到你家的活动现场，在大自然当中实际体验运材的过程，不但启发孩子的学习兴趣，也为他们建立解决问题的自信与能力。穿过掩映的枝叶，一群孩子蹲在阳光的金黄拥抱里，好奇的大眼睛随着环境教育教师手上的放大镜流转，不时发出惊喜的轻叹。那是森林真幸社正在让孩子们进行侦查的活动，透过观察与探索，让孩子在丰富的生态环境中启迪尊重生命的心灵。而虫虫秘境探索营的过夜行营队，则让孩子从微观的世界中建立尊重大自然的宏观视野。东忍学堂的暑期夏令营更像是一场惊奇的探险之旅，热情的阳光扮演向导，温柔的月光则充当地陪，而快乐的孩子便是徜徉在林间的精灵。他们参与了蛙类的白天和黑夜，跟踪了昆虫的探险与旅程，不仅让孩子的心更加柔软，也在孩子心中植下环境保护的重要。在2007年九月到十二月期间，已经有67所桃园县国小，总共1800多位师生，体验过东眼山自然教育中心的课程方案，为台湾山林的保育撒下一批传承的种子。教育与保育是自然教育中心责无旁贷的使命，因此东眼山自然教育中心设定学校的户外教学为重要的服务项目。透过专家学者们及学校教师群掌握教学需求，及结合9年一贯课程纲领后，运用教育中心的资源不断开发并测试先驱课程，规划出一套又一套的户外教学方案，让孩子在接触大自然的时候把保育的观念深植于心。东眼山自然教育中心的户外教学方案透过了探索教育、自然创作、观察记录、实际体验，让孩子在自然中学习，也把大自然带进孩子的生命里。假日的主题活动是寓教于乐的设计，以感性诉求传达生态教育的价值，开启从未有的感受，
留下森林体验的美好回忆。东眼山的季节幻化充满着色彩节奏，春神来了怎知道，看新叶红芽串出树梢，和玲珑小花舞出东眼山的热闹缤纷。芒草舞云瀑，看蓝天下一片白色芒花摇曳身姿，抬头邀约山林间的飞舞云瀑。拾起一片落叶，则是创造出美丽的生命流转。森深吐纳，感怀绿叶婆娑的生命律动。东眼山的美，让人们以丰富的感官之旅，发现人与人、人与自然的亲密关系。当然，东眼山自然教育中心也相当重视国际间的趋势，结合各国极力推展的定向运动，让访客在茂密的绿林间，利用地图和指北针，学习方位辨识的技能。而世界无车日的活动，则是与国人一同关心地球暖化的议题，带领民众从在地出发，放眼全世界。回家先洗澡，身体会凉凉，穿内裤 OK， 不用吹冷气，节约能源，减少使用垃圾袋，还有垃圾袋重复使用，因为这样可以减少焚化炉的焚烧量。好，不错哦。那最主要就是希望也许我们分春夏秋冬，然后每一季冬眼山都办一次，让我们不用开车了。除了学生的户外教学主题活动外，也针对教师、家长、志工和保育团体等对象，发展出专业研习及特色活动，培养具备环境素养的人们，共同珍视我们生存的土地，推动环境伦理是我们的宗旨，而营造永续生活是我们的使命。东眼山自然教育中心邀您分享森林的精彩，也邀您与我们一起爱护这颗美丽的地球。